到我、啊，看不到黑黑的一坨子，黑黑的一坨子是 Shelly， 黑黑的一坨子是我。今天在 Judy 的教桌下，我们都来了 KOKO 了。不过这个地方还蛮棒的。对啊，可以看得出来。一坨子照一下它吗 ？OK。什么？看不到吗？照不到，只照得到你手机耶。啊，可以看到一点点。没有啊，这地方这应该以前是一个剧院，里面是红色的木，然后有包厢，中间是一个显示屏，那不叫显示屏，那就叫幕布啦。嗯。然后有很多看到这个幕，有。对，有看到。那我们再录一下这个球。我们来的太早了，所以没有什么人。刚刚有隐约看到 KOKO 两个字啊，对了，虽然什么都看不到，很多奇妙的通道。